政府大力推行回收与环保概念，我们却惊讶地发现，减少的宝特瓶被大量的手摇饮料杯给取代。手摇杯是最难清理的，那我们薄膜又不能回收，要把它撕起来才能做回收的动作。公馆国小是合作社裁撤了，新生入学的是送给他们环保杯。觉醒年代，忏悔时刻，需要大家一起来。